各位听友大家好，我是大秦帝国有声书的主播赵栋。执着于语言艺术十几年的时间，终于等到了这部鸿篇巨制。我非常荣幸能和赵普、彭坤、胡正军三位老师合作，创造了听书历史上的一个奇迹。大家都知道啊，变法图强，经过几代君臣的不懈努力，最终扫六合而一统天下的艰辛悲壮历程。由我主播的第四部《阳谋春秋》当中，这段历史的重要人物，一统天下的秦始皇和他生命当中最重要的两个男人吕不韦和嫪毐，就要相继登场了。到底秦始皇的生父是不是吕不韦？太后赵姬与他的情人长信侯嫪毐之间又发生过哪些令人瞠目结舌的故事呢？让我们一起来点击收听吧。